了日兔台风外围环流的影响，我们带大家来看到，在新竹呢发生了这个看板被吹掀的意外。另外呢，就是在兰屿刮起了最大13级的阵风，兰屿停班停课，而风势之强劲，还把位在山谷处的瀑布被强风吹成了逆流而上的现象。不过呢，兰屿的居民现在最担心的就是轮船已经停驶1个多星期了，不管是当地的农会超市或者是便利超商，几乎粮食都快要被抢购一空，民众很担心现在会有断粮危机。位在于兰屿坦克岩附近的瀑布，发现了吗？顺势而下的瀑布变成逆流而上。风大是没有错，最主要是那边有个山谷，你知道吗？那个山谷就风就往上吹了。会变这样，可归咎于玉兔台风的外围环流。兰屿刮起最大13级的阵风，让位在于风切处的瀑布往上飞。最大来到13级的阵风，更达到了停班停课的标准。游客手支通往便利超商的道路淹起水来，大约到了脚踝的高度。水都已经淹很高，然后是这个沙石也都冲到这里。但最令居民苦的是，来到了超商，又或者是到了农会超市，粮食的货架上头几乎是空空荡荡，因为运输船停驶1个礼拜了，就快断粮。那已经有接近2个礼拜，农会呢，以及超商都没有办法补货，包括 7-Eleven 物品也都非常的缺乏。岛上的居民自拍了影片，发出求救信号，希望本岛的官员们尽快想办法，别让岛上的居民陷入最基本的民生困境。记者刘林祥台东报道。